小姐，有人给您送鲜花来了。谁送的？不知道啊，什么话也没有说，不过留下了一封信。您看。哟，这么漂亮的鲜花啊，谁送的？美玉，这女孩子啊，就是要有人宠，有人疼的。有人给你送花，怎么还不高兴呢？告诉我谁送的？你别问了。我说呢，哎，这孔先生啊，真是个有心的人。我觉得他也是一表人才。哎呀，你怎么大白天的到我这儿来了？知道我这里有多危险吗？没有人跟踪我，我来是想请您帮我做件事儿。什么事说？我想见见念生，我想知道他到底是不是我弟弟。他当然是你的弟弟，可我想当面确认。你先听我说，加藤对你是有杀父之仇的，惠子，而你又是在加藤身边长大的，这让念生怎么能一下子接受呢？你想见念生的心情我理解，但依我看现在还不是时候，明白吗？我明白。切记以后千万不要白天到我这儿来，万一被加藤发现，你就惹祸上身了。我知道了，我想早点见到他，您一定要帮我。放心吧，三叔会的。加藤先生，什么事？说。我看见惠子小姐刚才穿着中国人的衣服，去北港巷见了一个人，而那个人与忠义堂有非常大的关系。啊！加藤先生，是我亲眼所见。没想到，果然被我猜中。他在什么地方？惠子小姐已经返回了，现在就在她的房间里。控制她的行动，如果她要外出，马上告诉我。嘿。你在这里继续监视，我跟着他们，看他们把货物运到什么地方。你要小心呐。放心吧，天亮前咱们再联络点碰头。
带走。哼，看看到底谁是赢家。嗯，哎，野村君不要冲动。年轻人，我们大日本帝国是友善的，你是大大的不友善。今天请你来是我很久以来的愿望，看来上天是帮助我的。你有什么想说的？哈哈哈，你逃脱过一次，这次我会小心，相信我，你没有那么好的运气了。把他送到禁闭室严加看管。是啊，医生让我继续监视，他去跟踪。他去跟踪？他跟到哪儿去了？应该不远。当时我听到有厮打的声音，不过很短。当我想往那边靠拢的时候，发现念生被一些日本人从小树林里绑了出来。我一直跟到了日租界，他们去了加藤那里，我只有一个人，没办法下手啊。情况紧急，我必须马上汇报，看看怎么营救。对，我们必须马上想办法把他救出来。他落到加藤的手里，一定是凶多吉少。看来加藤这次转移货物，就是个幌子。就是为了引我们上当。我接着回去监视，你们赶紧向上级汇报。你快去吧，千万不能让他们把逆生转移走。好。小心点。最近看来心情很不错呀。是啊，得知了一个秘密，套牢了一个美人儿，双喜临门呐。那也就是说，韩家大小姐答应你了。我不管她答不答应，我要我想要的东西。只要是我喜欢的东西，我都有。那什么时候下聘你呢？嗨，这不急，等你搬走以后，我就下聘你。派人把孔文涛请来。嘿，等等。把惠子叫到我这里。嗨，爹，不好了，聂生被加藤抓走了。什么时候？就在刚才。别着急，慢慢说。聂生怎么会被加藤抓走？聂生去监视码头的情况，中了加藤的圈套。爹，你一定要想办法救聂生出来啊。关在什么地方知道吗？加藤会所。我正在待命，爹，这次我们需要你的帮忙。来人。四爷，有什么吩咐？把香叔和三爷请来，快去。是。雪茹，别着急，天塌下来，爹替你顶着。我和加藤拼个鱼死网破，也要把念生抢回来。你好，孔先生，请坐。加藤先生。孔先生，这么晚请你来，是有一件喜事相告。好，你所想的那个有纹身的人已经在我手里了，我要马上查看，希望你能协助找到答案。可喜可贺，可喜可贺呀。加藤先生，我一定会尽力而为。孔先生，还要请你稍后片刻，我还有点事情要做，一会儿你就会一目了然的。好，来人。怎么会出这么大的事儿啊？
咱们要赶快想办法，要不然念生的小命很危险。念生就在加藤的地方，祥叔，先派人盯紧点，我们尽快想办法。上次已经救过一次了，这回怎么办？加藤一定会严加防范的。我觉得冲进去肯定是不行的，只有声东击西。我们要在加藤住的地方闹出点动静，让他把念生送出来，我们在外边动手。好主意，咱一定得把动静闹大点，让加藤坐卧不安。这次呢，我爹会全力配合咱们的营救行动，按照我们的布置协助我们救人。好，快说说怎么行动。是这样的，惠子。父亲，您找我。最近怎么样？还好。您深夜找我就为了问这个？当然不是。惠子，你最近频繁外出，都去了哪儿？啊，有的时候心里烦闷，出去走走而已。是吗？那你穿着中国人的衣服去北港巷去干什么？你找的那个中国人，他与唐纪元有关系。告诉我，你去干什么了？是去找人询问你自己是什么人吧？你为什么要做这种事？你说的就都是真的吗？真正的惠子，在你领养我的七年前就已经被大火烧死了。你要知道真相吗？不需要我告诉你，你自己很快就会知道。把他给我压下去。嘿，加藤先生，这两个纹身加上这个残图，就构成了一幅完整的云松图啊。现在图已经在你眼前了，可否揭开这纹身的秘密？这就是你让我活到现在的原因。你说的没错，你终于明白了，你也可以继续活下去，只要你听我的话，并且甘愿为大日本帝国做事，你就能活得很好。怎么样？有什么发现？这里有一个老者，他的身边有几只鸟。加藤先生，加藤先生，这里。您看看这是什么鸟？看不出来。是鸽子，几只鸽子。我曾经查过，鸽子的生活环境十分特别，
像这种云松图，群山环绕，是不可能有鸽子生长的才对。所以，作者在这里画两只鸽子，一定有它特别的寓意。接着说，我看一下。再往下我就有些参透不了了。你说这个老者为什么要在树下睡觉呢？让我来看看。这位老者好像不是在睡觉。中国画的画法注重睡觉的姿势是相对固定的，要么席地而卧，要么手托着下巴侧卧而眠。这位老者倚靠着大树似睡非睡，倒像是……念生在加藤手里，一定要抢回来。我二师兄在天有灵，我唐四今天就是跟加藤拼了，也要保住二师兄的孩子。加藤一日不除，我们就一日不宁。老四，要拼也应该是我拼。您是有家有业的，三哥我无儿无女，无牵无挂。三哥，弟兄们，今天是我和唐四爷对自家兄弟的责任。念生就是我们孩子，也是大伙的兄弟，就是拼了老命也得救出念生。放心吧，三叔四叔，用不着你们这么多兄弟呢，无论如何也要救出念生哥。对啊，我们都痛恨日本人，我们上就行了。四爷，雪茹那边一直都没有消息，用不用派人去找一找？是啊。大宝，哎，平后去找一下雪茹，有什么情况赶紧汇报。知道了。好。来，走。四爷，不管今天晚上干什么，都让我黑娃打头阵吧。就是这个老者喝醉了而不是睡着了，这种暗示你看，太好了，我终于找到宝藏了，我终于找到宝藏了。孔先生，我们胜利了。快来拍下来。Yeah.
么回事？我们遭到地下党的偷袭，他们快冲进来了，把他们两个押回牢房。野村先生，有人袭击！给我追！好。喂，韩司令你好。哦，加藤先生啊，有什么事儿啊？向韩司令问候。加藤先生，上次那个恳谈会差点丢了人命。怎么着，你今天打电话过来还要恳谈什么吗？哪里，韩司令还记得那次误会啊。加藤先生，什么误会不误会，你要是再这么下去的话，我这个司令快当不了了。韩司令，我这里有一位革命党的人，不知他们怎么在你那儿？是他自投罗网要破坏我的物资，被抓获的就是你们通缉的那个白念生。这次可不要有狸猫换太子的事情。唐四爷到。啊，好好好，那我马上过去带人。韩司令。啊，唐掌柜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这儿有点军中要事，你先坐，我先处理一下。韩司令，我都听见了，你要把白念生带过来。去哪儿带啊？这件事情我还真没法告诉你。韩司令，我就是为这件事情来的。哦，那好啊，既然你是为这个事情来的，那你就先说两句。你想怎么样？你把白念生带回来也好，比关在加藤那里让我省心。唐掌柜的，你现在口中的这个白念生不是以前的那个白念生，他是个共产党，我没办法，我只能按照上边的形式来办。有言在先啊，如果你要是专程为这个事情来的话，那我觉得咱们就没必要说了。安司令，你跟加藤千丝万缕的关系我不想参与，可我唐老四请你司令大人帮个忙，这点面子总有吧。唐老四，你刚才跟我说什么？我今天就给你个面子，在这儿我今天叫你一声唐四爷，就算我也给你面子了。不过你今天提的这个事儿，我得按照上边的意思来行事，我实在是爱莫能助啊。要不这样，你可以去华东司令部去跟他们说，如果他们要是说放人的话，我立刻就放。白念生是什么共产党？毛头小子。韩司令，咱们也是多年的交情，谁不了解谁啊？念生是我侄子，别把我逼急了。你也了解我唐四的为人，也知道谁帮过我，我是怎么还人情的。哼，唐四爷，你觉得现在我是在逼你吗？你没觉得你是在逼我吗？吵什么吵？我要方便一下。方便？真麻烦。唐四爷，我问你，如果我要是不抓共产党的话，你告诉我，我这个司令怎么当？
你怎么知道他是共产党啊？好了，咱别说了，今天咱们打开窗户说亮话吧。现在咱们俩说的这个事情，我想都心照不宣了。以前我只是听说你忠义堂跟共产党有瓜葛，说实话，我觉得你们这些江湖的事我懒得过问。我想唐四爷，这也是给你面子。不过今天你来是为这个白念生，我倒要好好想想。看来你们还真是有点不对劲儿啊。不过在这儿我要奉劝你，我告诉你，你现在做的这些事情都是掉脑袋的事情。韩司令，你是吓唬我呀？我好歹在江湖上混了几十年，掉脑袋的事还真不怕，就怕没人敢来拿。其实是不是共产党，你一句话的事。你非要把我侄子说成是共产党，是为了邀功啊，还是为了晋升啊？韩司令是真不给我唐某人面子呀、啊、算我看错人了。您忙您的，去加藤那儿把白念生带回来领赏吧。我呢也去趟华东司令部，你勾结日本人的事就不怕司令部知道吗？你威胁我？还用威胁？人都死在你家里了，那个人是加藤的座上宾吧？唐四爷，你刚才跟我说，说什么？你要去告我？你就不怕你告我之前，我先把你的侄子给宰了吗？你别忘了，我们可是宁肯错杀一千，也不放过一个。哼。不过，话又说回来了，唐四爷，你刚才不是跟我讲咱们多年的交情吗？那我觉得依咱俩这么多年的交情，还不至于把事情办成这样吧。我侄子的命都快没了，咱们还有什么交情啊？啊，唐四爷啊，唐四爷，你还让我怎么跟你说呀？这个白念生不是还没审吗？再说了，我这儿也没有说他一定就是共产党啊。好，那您就慢慢审，审清楚了。哎呀，我这人呢，一着急就魂不讲理，老毛病了。韩司令，对不住了。哼，那好，你先请一步吧，静候佳音。改日登门拜访。加藤先生，韩司令到了。好。韩司令，怎么姗姗来迟啊？不好意思、啊。请坐。事情太多了，好多事情需要我去处理。要是一般的事情，我让他们来了。这个事情很重要。来，先坐下喝杯清茶，人就在我这里。对啊，我这还想问问你呢，你这有什么办法呀？这个人怎么能在你的手里？韩司令夸奖，
他们来码头想破坏我的物资，被我抓住了。那我们把人带走。刘参谋，人就在这儿。加藤先生，他们人不见了。什么？再说一遍。电神和惠子都不见了。什么？守卫呢？看守的人已经被杀死了。加藤先生，你能给我解释一下这是怎么回事吗？就在刚才，人还在地牢。小野，怎么回事？嗨，慢，走。还有这个日本女人，念生，四叔，这孩子，快送到后房去请医生，快，好，快走。加藤这该死的，把这俩孩子伤成这样。不管怎么说，念生总算找回来了，咱们得赶紧想个办法，找个地方把念生藏起来，否则会生意外的。哪儿都没有忠义堂安全，就让他在后房住着，我看谁敢来抓人。对，老四，咱就在这里好好守着念生。三哥，这事蹊跷了。这可能是天意吧。二十哥这两个孩子命不该绝呀。是天意，但是念生背后的纹身已经烂成这样了，看来加藤已经知道云松土的秘密了。不能放松，继续盯着，有什么风吹草动马上告诉我。真是没想到啊，你说这白念生怎么突然就没了？想不明白吧，没了就没了，那总比从咱们手上没了要强吧。司令，这小子是够神的，抓了好几次都没抓着，真不知道现在加藤抓到的到底是不是他。我告诉你们，现在是不是他都不重要，这加藤已经奔着码头去了，我想共产党也是奔着码头的货物去的。现在最要紧的还是雾凇计划，你们要好好观察。至于什么没不没，不去管它，就当没发生过。哎，你们俩把那个码头看紧了，这是当务之急。加藤先生，是惠子小姐带着他从地下道逃走的。当时怎么没有一枪打死他？以后不要叫他惠子。哎，加藤君，你不听我的，把事情搞成这个样子。有人看到他们的行踪吗？他对这的一切太了解了，应该没有别人看见。对不起，野村君，如果当时我支持你的想法，现在不会出现这样的麻烦。现在还说这些有什么用？下面该怎么办？好在我得到了想要的东西，现在再想马上找到他们是非常困难的。不过我还有一个办法。啊，什么办法？盯着北港巷那个人。小爷，你知道的。嘿，四爷，伤得不轻，不过没伤得筋骨，上蛇药过个三两天慢慢就缓过来了。好在这两个孩子都是练家子，能扛得过去，你放心，我明天再来。辛苦了，去吧。哎，老四，这次也算是因祸得福啊，一下子两个孩子都在眼前了。话是这么说，加藤不会善罢甘休的，我们要好好保护孩子，
这俩孩子可没少受苦啊。看来加藤对云松土真是煞费苦心啊，绝不能让他得逞。香叔，狗事儿来了。啊，香叔，狗事儿啊，我过来找黑娃哥。快去把黑娃叫过来。好。你这是从哪儿来呀？啊，我一直在天津呢。我这听说黑娃哥回来了，我这一高兴过来看看他。啊，来来，坐坐坐。哎，那个狗生。哎，黑娃哥。我好久没见着你了，狗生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这不听说你回了忠义堂，我来看看你吗？怎么样，最近好吗？挺好的。哎，行，你小哥俩好好在这儿聊啊，我还有点事儿。哎，祥叔啊，狗生呢，以前就是我的好兄弟，说实话，他比我强。哎，狗生，你最近忙什么呢？没忙什么呀。哎，祥叔，能不能让狗生也加入咱们忠义堂啊？我就是怕我做不来。狗生啊，我知道，啊，你不想跟着龙彪当汉奸，来忠义堂好，我替忠义堂把你收下了。谢祥叔，谢谢祥叔，你们俩好好聊，啊啊，我走了。哎，来来来，坐坐。哎呀，咱俩好好聊聊。哎，狗生。啊，请用茶。文涛。最近怎么样啊？忙吗？啊，挺好的。孔先生，咱们已经很熟悉了，下次再到我这儿来的时候，不用带什么礼物，切换。哪里？是啊，孔先生，太客气了。这也是晚辈的一点小心意，不客气。今天过来找我有什么事吗？我这里有一封家父的信。哦，我只身在外，家父身体欠佳，不能远行，所以让我把这封信转交给韩司令。哦，家父现在身处何地呀？哦，他只身太原，路途遥远，所以没有办法跟我一起来探望您。好好好好，实在是失敬。哦，啊，韩司令，要不还是等我走了你再看信吧。这有什么事儿？这信还要偏等你走了以后我再看。有什么话直接说，我是个痛快人。好，那我就说了。我孔文涛不才，但是我真的是非常欣赏美玉小姐。你看我这几日茶不思饭不想，哎呀，文涛啊，啊，谢谢你的好意。你刚才说的这个事情啊，咱们
走走看吧，啊。再有啊，没事儿经常过来坐坐。哎，再过来的时候，可千万不要再带什么东西了，太见外了。好，好，你陪孔先生多坐一会儿。哎，我这儿还有好多事要做呢，先去忙。好，好，韩司令啊，如果我能做你们家女婿，我一定不会让您失望。再说再说了，哎，走走走，哎，韩司令慢走，好好好。听不清远方歌声空灵，雨不停路泥泞，扭曲了我的背影，笑眼中前行直到天明。数不清多少树叶飘零，湖面晶映出我黑色眼睛，将安定共享太平是你对我的叮咛，烈火烧不尽我的坚定，烙在身体的印融入血里是我的宿命，疼痛才能够上的四个字天下太平，烙在身体的印融入血里是我的宿命，疼痛才能够让我更加清醒，血色染红天和地为你换一片宁静，烙印上上的四个字天下太平。